人真的很奇怪，明明知道对自己有害的，还是会继续吃。Hello，L，大家好，我是谢盈萱。因为大部分不太会找我演这样子的角色，就是可能我让人家想象不会是这么的随性跟潇洒自在。看到那个角色的时候，我发现大概100种演员有100种表演方式。就是如果她今天是一个很漂亮的女生，她可能会处理的方式是比较豪放的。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我必须要从我自己的长相去做出发，因为是我的皮相在演他嘛，弱化了我可能比较强势的讲话的方式，但其他的部分我长的是从身上的样子，再去抓我身边的人的想象，那其实不太像，但也有一些地方像。我觉得基底上面也许有一些对人类或对世界的想象是一样的，但我跟阿青走出了完全相反不同的路线或者性格。我们可能都有一点想要逃避什么，但他是以玩乐的方式在行进他的人生，而我是用比较内观的方式在处理我自己的人生。我觉得他看到了可能我的另外一个面向，我对于身边很自由的人其实是会向往的。那有时候你对于某些人，为什么你会特别去观察他？就是就只有两个方向嘛，一个是你很讨厌他，另外一个是你很向往他。对于这样子的人，我就是有一些想象或者是投射，你会想知道为什么他可以这么的自由。就是阿青这个角色放了很多我身边的人的一些素材。然后组成他的形状，那个是他的背景，就是他就是一个创作者，他是一个艺术工作者。因为舞蹈他的想象又更是跟戏剧不一样嘛，戏剧用语言语使用了语言之后，你的东西就会更具体化。可是他可能要的那个东西是更奔放的，然后从身体出发，所以也不会是美术，也不会是音乐，那就是舞者。所以它只是一个背景，角色背景。但如果今天导演真的要我在里面跳舞，那他真的要给我至少1年以上的时间，对，或者是就是一定要就是找替身，否则我就是会被骂死。比方说妈妈，已经80几岁了，可是就是非常的有活力。他们三个在一起的时候，真的会很像，就是一个team 就是都非常有活力，然后我反而感觉上我就是很容易累，有时候休息的时候啦，会玩啦，会干嘛的。比方说 Vivian 会照顾我们每一个人那样子，这一点比较像戏里面的二姐，因为我们戏里面刚好是大姐反而看起来是最任性的，但二姐反而感觉上是承接起了大姐应该要我的责任，在照顾家里面。其实我从以前工作，不管是在剧场或者是在影像的时候，都是比较属于会在角落旁边的人。熟女比较特殊，是因为全部都是认识的人。对我来说，大姐她有一种很奇怪的，就是绕在每个人周围，但她不进入那个现场，就是她永远都在旁边观察，跟在旁边看，但是她不会掺和进来去处理任何的事情。包括他知道了家里的秘密，但是他也不会主动开口去告诉每一个人。所以，也许在潜在意识里面，我也有这个状态，是想要在旁边观察的。蛮有趣的，就是因为他在 setting 场景的时候，我们三个人是坐在里面的，那个聊天的状况并不是喧哗的，而是慢慢的就是闲聊。跟 Vivian 聊了一些东西，我并不认识他，那是这次拍片是第一次认识，也就是知道说他是怎么样扛起他的生活，然后他这么早就出道，然后怎么照顾家里。可芳认识，就是我之前跟他有一起合作过另外一个戏，就是他是台艺毕业的，我是北艺毕业的，所以我们都是走过那个戏剧系的那个路，知道的表演的连接点在。比方说，像那个有一场戏是他在睡觉的时候，我潜入他的房间，
那场戏是我没有跟他聊过，其实我们上一次合作就大概知道我们可以直接来，印象中是我真的就是非常的在当下，我当下想做什么事情他都可以接得到，这也是蛮妙的，是我也没有跟他多说什么。对啊，就是有时候拍片是这件事情很有趣的，就是你有时候可能有一些人你需要花时间去熟悉，但有一些人可能你根本不需要，你们大概知道了一个状况之后可以马上进行的时候，那又是另外一种畅快。我觉得没有一出戏没有不挑战，就是你在进行角色分析的时候，或者是导演在他希望你怎么做的时候，或者导演没有告诉你他希望你怎么做的时候，其实都很困难，就是永远都在你看到片子剪接出来的时候你才会知道它真正的形状是什么，甚至有时候常常在看到片子之后你都会觉得啊，如果是这么剪的话，那是不是我可以换个方式演，或者是哦，原来我那个时候是演成这个样子，困难点都不一样。可芳跟 Vivian 是因为他们好像那个时候有一些就是跟父亲的经历什么的，我的部分是我的角色其实说实在的也不应该要有那么大的情绪，那个角色如果面对死亡是这个状态的话，那他看待自己就完全不一样的，对他来讲父亲的离开也许说不定对父亲来说反而是幸福的，是幸运的，因为没有太多的痛苦，那已经走到那个片段了，很多的事情是因为父亲的离开那些误会才解开，然后这些人才又重聚，所以我的眼泪也不是悲怆的那个路线。最吸引我是他用了很轻巧的方式在讲女人的故事，包括一个女性她怎么带的下面的小孩子们，然后怎么走过这样的人生，那这些小孩子们因为她的影响他们又怎么长出自己的性格，然后再走出自己的人生。你要说它是一个女性的故事吗？也是，但它其实又有带着一种时代性的一种氛围，就是当这个妈妈如果不是在那个时代，她是一个非常现代的女性，其实她也许就不止这个样子。我觉得她还是有导演很私密的一个背景故事啦，外婆的原型其实是来自于她的外婆嘛，导演来说她讲的是怀旧的，那的确在这个戏里面也有，那也有，当然有更多的部分他只是透过了阿嬷的角色去讲女性，而且是各个女性不同的面貌。好，还蛮有趣的，因为我开始想这件事情也不是这几年，然后今年真的有一种任何事情都有可能发生的一种变化，一种骤变，离开了家里的人一定会难过，那你能够减少他们的负担就是最好的，所以我也觉得说我要赶快好好的赚钱去买一个就是身后保险类似这样的东西。对我来讲死亡并不恐惧，我比较难以想象的事情是痛苦，就是你延续了很长很长你的身体的疼痛那样的东西，其实我比较反而会害怕，该来的时候就来，让你人生到了这个阶段其实绝对有它其精彩的部分，或者是它其实也在提醒我们接下来的日子你想要怎么过嘛，所以这也是我这阵子一直在问我自己的，就是假如我剩下了一年或者是十年，到底希望我的这个人生是怎么结束的，然后那个时候在最后一刻的时候我会觉得说好了好了，我没有遗憾，我没有觉得那件事为什么我没有去做那件事，对，我的目标绝对不是大家会想的什么长期中期短期，就是我要拿到什么奖我要怎么样，不是，就是我永远没办法给出一个非常具象的答案，因为你永远都在变，你现在觉得这件事情做起来有趣新鲜，但可能一年两年后它不一定就是有趣新鲜，就是你想让自己成长的方向它有那个轨迹永远是你没有办法预测的，所以我只希望我能够永远觉得是快乐的，就到了50岁40岁我还能拥有热情，这很重要。
所以如果我现在要跟别人说说我不焦虑，假装就是在假装，但我必须很老实的说，因为也许你要等到50岁你再看40岁的时候，你才会觉得说哎呀那个时候干嘛这样子，就像我们现在看30岁的时候我就觉得哪有那么那个，哪有那么多的痛苦啊。嗯，我现在还是会想说，因为你未来的路你看不到嘛，这就是最恐怖的，但是也是因为你看不到，那才是最刺激的。嗯，所以我现在就是夹在刺激跟担忧的这中间，然后告诉自己说不要去想，就是先不要去想，慢慢的当你选对了 你想做的事情，其实路就会慢慢开展了，你必须要相信自己这件事情。所以妈，你还是有爱阿公吗？我爱阿公的是阿妈。这个傻不离。宝贝。